去皮大虾。 鱼肥油。 哇，太香了！我给你们看看啊，它到底有多肥。嗯，瞅瞅，就像那个五花肉一样。这个鱼到底是吃啥长大的？能这么肥？这边这个鱼可肥了。 超肥超肥，又迷糊了，又上头了。这个就是。 用咱家那个熏小巧的那个辣酱做的，蒸了一下，挺好吃的，就是吃多了上头，迷糊呀，好晕呐、啊，不行了，我得安排两颗小果冻啊，宝宝们再吃我就要晕倒了，小果冻啊。 吃这么大油的，一定要吃两颗，一颗肯定是不行啊，油太大了。拜拜，宝宝们。
三文鱼花。太香了。